Hello， 对 口罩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rian 啊。现在我人在 ICT 这边啊，带我的女儿过来玩玩，走走看看。以前她有来过了，那时都还不会走路啊，现在会走路了，带来看看。然后最近买了一台这个 Osmo Pocket 3啊 ，DJI 的，顺便来试试看拍夜景，拍晚上啊，试试看拍晚上拍的如何啊？看有谁想要买这个 DJI Osmo Pocket 3的，可以参考一下啦，看一下它晚上拍的美不美。好了，我们进去 ICT 乱乱走看看。星夜，星夜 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哇，到了 ICT 的门口啊！到了 ICT 的门口啊！哇！走走走！啊，进到来里面了，来 test 一下这个相机新相机的晚上。这里，这个是正常模式了。等下我用低光来拍一下看。现在我用低光模式，看会好一点没有？哇，低光要用到4030。水呀！有什么看？哎，这个星夜，吉拉夫，星夜。哇，星夜，吉拉夫，吉拉夫，谢谢。哇，吉拉夫噻！你很矮啊，很难拍啊。哇，这个是什么 ？mushroom 蘑菇，讲蘑菇 ，mushroom。够厉害你！我们去看有什么给小孩子玩的，除了灯这些，看有哪里有小孩子。啊，这边有一个翻翻的，好像新东西啊，不知道在哪里，去找一下看。哇，看到有一个很美的拍照地方。哇，这边拍照很美，很多人拍照。哇，他们去前面了。这边 ICT 的入场是免费的。哇哦！哎，没有看地上耶你。没有什么了，这边。我本来要来带他来玩这个的。要钱啊，30块啊，但是好像没有人玩，就不要玩哦。哎，这个很美一下了，你看，静静看，很美一下了。下雨了，来到所以一直要拿着雨伞遮它。欧烈，没有，人家关了。没有开啊，这个拜六、礼拜5应该追不到他，妈妈一直跑啊。这边。哦，这边有个树。这个是什么？莱恩啊！莱恩，
哎，找妈咪。没有，我拿来了。还有去完另外一边呢。算了，不拍了，这边。对 ，testing 完了。Hello。Trời ơi, tăng hình giống y ba lèo, 你不会用。哪只它有哪只哦？但是你要要在前面拍，我们就很难拍哦。怎么噻？这么不难 Hello。你不会用吧了，爸爸。来测测哎，还好。啊，那边好像很多东西耶。过这边都可以停一下了。重啊你很重了啊，你不是一点点重。哦，没有人玩了哦。没有人玩什么了？哇，迷你哦！台这样多用不到，因为没有人。这边有人玩碰碰车啊！哇，这个加多快！哇！没有人走过来这边。可怜哦，这样小不可以玩哦。行啊，等你大一点给你玩 ，OK？ 等你大了，哎，不可以这样啊。好玩了，我们没有什么跑啊 ，ICD， 来吃个东西没有了。算了，又是差不多回家了。又下雨，刚好来到，不好运啊，随便拍一拍啦。行耶，哇！还有一个摩天轮，行耶。好了，就这样子了。ICD 没有什么看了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这个整个视频是 Osmo Pocket 3拍下来的。你们如果谁想要入手的，就自己研究一下了。拜拜，行耶，拜拜，行耶，拜拜，拜拜。